大家看到啊，苹果现在遇到了前所未有的问题，一个是否使用中国技术，所谓的中国产的芯片，还有一个是否大量的快速的把建设工厂从大陆迁往东南亚其他国家。第三个问题，这一次的 iPhone 14在世界经济危机之前销售不佳，苹果是一个很重要的技术。另外一个，你看到了俄罗斯的最牛的云溪二号，整个的这个天然气被炸，是吧？这个炸对俄罗斯是一个心理上、一个必须的收入上和对欧洲的整个能源战略上是个重大的事件。所以说，这个咱们俄罗斯的哥们儿还有欧洲的哥们儿都傻眼了。但是我几天前就告诉他们，我说一定会炸你的，谁炸的？肯定不是俄罗斯炸的，炸了对谁最有利啊？但是老百姓不知道这件事儿，对地缘政治、地缘能源意思大了。再一个，现在北京的二十大腥风血雨啊，这个是二十大呀，还有几天开完以后，整个中国、整个世界都将为之震撼，因为这是一次中国历史上真正的开倒车，又回到了皇帝制了，不是独裁了，皇帝制了，而且要千秋万代啊，中华无男儿啊。然后呢，各种疯狂的、无知的、愚蠢的、贪婪的想法都被形成高大上。可怜的中国老百姓啊，这个香港的经济、香港的地产、大陆的地产，在工厂关闭、小摊小贩都不能活的情况下，房地产价格不降，银行都要破产了，房地产价格不降，世界上还有这么黑老百姓的吗？这是何等的邪恶呀！但是我觉得很快就将过去了。全人类从来没像今天一样，新中国联邦和爆料革命将解决、协助、帮助重大的关键历史时刻推进历史进程。从技术、从情报、从共产党的内部，我们彻底的将它瓦解，以共灭共。